美国4年一次的总统大选正在进入空前绝后的激烈状态，有人挺 Trump， 就有人为 Kamala 站台。今天就是大选日，也是揭晓大选结果的日子。如果你还没有投票，请一定要去投票。富人的钞票，穷人的选票。我们作为普通的穷人，普通的议员，手中的选票4年才有机会使用一次，我们的权利也4年才能够用上一次，一定不要浪费我们4年才有一次的机会。如果你可以投票，请一定不要浪费我们手中的选票，无论你是投哪个党派，无论你是支持谁，让我们的声音被听到，让我们的态度被看见，让我们的影响力变得更大，不单单只是我们自己，我们的族裔，我们的子孙后代，特别是有孩子的家庭，我们不能沉默，我们不能坐视不理。无论支持谁，无论选谁，投出我们的一票，这是为了我们自己，为了我们以后的职业发展，为了我们以后的创业机会，我们的生意带来更加多的可能性，都去投票。好啦，让我们都期待今天晚上的大选结果，不管是喜与悲，我们的生活还要继续，我们的脚步不能停歇，只是我们需要做更好的规划，为我们的将来，为我们的子女创造更多的条件。我是投资多单元公寓房产的 Snowy， 下次再见，拜拜。